有没有？看一下啊。腊肠腊肠大肠哈。不要折耳根。要不你重新选一个吧，那腊肠还没熟呢。那我就加蛋黄。也可以啊。鱼排呢？鱼排今天都卖完了。那就只要那个蛋黄。我来个糯米饭了。好的。来个那个腊肠。热狗。等一下啊。腊肠热狗多少钱12。我的多少？9块钱。要不要折耳根？不要。辣椒要的哈。要。好了。谢谢。我这个放个糖吗？没放。可以放糖。你要吗？放一点。撒点白糖。我不要折耳根，给我少放点海带。好的，够吧？等一下啊。不要折耳根，多放点吗？不要折耳根，少放点海带。辣椒要的哈。要。你腊肠还什么？热狗。下前付的干嘛？啊，我知道。好的。多少钱？ 8块钱。就放个那狗了。啊，可以。原味的8块是吧？对，放个热狗就10块了。放个里脊肉吧。你要吧？多少钱3？对。
要不要折耳根呀？这要吧？辣椒呢？要的哈。这个也要的。可以。多放点这个吧。多放点吧。快卖完了，对呀、快卖完了又能怎样？这么一小个吃都吃不饱。这个只是零食，这还想吃得饱。收单回家动都不想动了，回家还不是睡觉。好的，就是这个是什么味道的？这盐味。这个只是尝个味道，这个只是尝个味道而已。我喜欢吃抹茶的。喂，喂，你那句话吗？你不要在直播间看我了，等你。
这个不是吗？不是小弟。他们这个我看他我感觉这个也可以看，好好吃啊！有点烫啊。下次都不知道是什么时候，快递顺丰啊。唔係啊，我個面面才有廣州面包嘅。那么贵你别买。好吧，那以后自己记得。太贵了呀，以后都不记了。糯米饭怎么来的？他会米粉，这边菜全家。给我2份。可以啊。不要加这个。不要这个哈，2个都不要这个。啊，你个用你我还有辣椒怎么了？辣椒。微辣。这里不要，这要吧？这里。这啥油条吗？对，油条。16是吧？对，16块。我买一个汤一碗。好的，谢谢。
说话，沉默一下，不想说话。好了。老板，行，好吧。老板这边怎么下班这么早？这个早下不下班早？卖完了是吧？天气热还敢做多？这个卖得动吗？都没人买哦。太少班了。是哦。今天要下早。下次还做。每天做那么多可以了，那可以下班。每天可以做多一点。每天做也做不了太多，我觉得做这里再做个盆比一盆都不想做。对，一盆不要那么满。对呀、做满的就很多。太热了也跟现在一样的，又不是说不热还做多一点。不热的时候我做好几盆呢，热的时候我做了好几盆。
下呀？回家晚了。你必须回家了。我妈回家。只有筷子。就配个勺。还有多少啊你？那明天不用做了。等一下晚上卖的好的。那个面已经在跑外卖去了。他们做面家，对呀、啥？货还没到。有些人买了我，他们这边不到那边去发货呗，他上不到啊。谁叫他的？好几天，1个星期都还没到货哎。你不是老板呐、他哪里的？很远吗？人家从别的城市发过来。别城市也是2天呐，你跟他说你肉我赶齐呀要啊。你肉这个差不多，还快，你看还有差不多，要跟这个是，还有几天到货，还有几天，这是算好才到的。是的。而且这那是快件的，那就倒霉了。这干嘛了？不，那个是要关键的。这个肯定要算好，这个一会做出。我有时候货，前面我买这些肠啊，有时候还没到货，都没办法。你要算好，就是还有多少，一天可以用，一天要用多少，要几天才会到货，他这样子发过来就到，这边差不多到，那边货就到了，肯定要算好啊。你算好，你说你
装下单，你说跟我加急，我要没多少了，他马上给你发货。哎，现在还不简单。人家发货慢有什么办法？发货不慢，你说我要搞，我要货呀，跟他说了，反正是在那老顾客。我以前我就是我说我批货还是2-3天哦，差不多也要用了4-5天，你跟他说了还2-3天我就用货，他就马上他就等一下我就给你发，加急呀。谁没到货，他跑外卖去了。我跟你说，昨天有一个男的，他请我吃饭，他请我吃饭，我一个人我又不会和别人去吃饭，他认我，没关他还说，还不过来说，还在那边说。是，你不说我都忘了，我看一下。